使用任何论可以知道世界的结构。还有就是动态第三个原则，它涉及的行动和行动完全相等，方向相反。我们可以表示为一，我们可以表示为负一等，但仔细想想了，负一导致缺乏。和转化为现实的行动负，它取消所有之前就已存在的现实。因此，我们的现实是有什么需要以前，所以我们实际上是来自未来。因此，我们的现实是不过去。我们认为这是一个事实，但是它只是一个绘图，它可以做，可以存在于未来。每一个设计需要的设计师，每个图是不是真的现实本身？让我们问，那么这是如何可能的？这一现实也只能是图。我们知道，一个二进制命令字符串，数字是一个绘图，一个合适的软件可以显示该文件。le sue regole trasformano il codice. 它的规则变换在世界外观的代码，它应该是电视屏幕上。在这里，大自然告诉我们，在演讲和思想的东西，在人。ci mostra la natura delle cose nelle persone, nei discorsi, nelle idee. 唯一不同的是给我们，我们在这壮观的表现，我们都在里面。di rappresentazione. Siamo al suo interno. 这是完全可以理解的。我们的人不仅是软件，而且硬件。Non solo il software, ma è l'hardware. Ma chi è allora il nostro disegnatore? L'epistemologia riesce a capire chi è il nostro disegnatore.Il disegnatore usa la giustezza dei calcoli. 但是，谁的话？我们的设计师，认识论能够搞清楚谁是我们的设计师。设计者采用了计算的正确性，要位置的正确性。Un calcolo esatto. Tutti i calcoli sono eseguiti. Tutti.所有表格在我们的本性有一个确切的结构，是基于一个精确的计算。所有计算执行。Esprime tutto. Esprime ogni cosa. 在二元世界里，有正义和负一，是所有积极的意义性，也表示所有表达了一切。对一的存在，在两个相反方向，意味着有任何可能的数学计算。这说明这个世界上，一切似乎有一个理由存在。